警方拉咗四個人，涉嫌喺網上號召市民反對加強使用安心出行，同呼籲參與未經批准集結等。警方話，發現近日有人喺社交平台設立群組，提倡反對政府加強使用安心出行政策，鼓吹市民唔好接種疫苗，並呼籲市民喺上個月嘅20號同今個月9號參與未經批准集結，並鼓吹使用暴力大肆破壞。又發現有人在群組和其他途徑呼籲市民杯葛立法會選舉。經調查之後，星期三分別在黃大仙、灣仔等多區以涉嫌煽惑他人參與未經批准集結和煽惑刑事毀壞等拘捕兩男兩女，介乎29至42歲，包括群組管理員。當中有人報稱網媒記者、家庭主婦等，警方不排除有更多人被捕。尖沙咀鐘樓已經超過70年冇鳴鐘報時，為紀念第一次鳴鐘100周年，今日嘅挨晚開始將會每日定時播放鐘聲嘅錄音報時。呢啲聲音大部分香港人都可能覺得陌生，因為上次鐘聲響徹尖沙咀海旁已經係71年前。不過佢並唔係嚟自尖沙咀鐘樓銅鐘嘅本尊，而是姊妹鐘鐘聲的錄音。同一種的物料、同一種方式、同一班的技術人員去鑄造的銅鐘，所以我們用差不多幾乎一模一樣的鐘聲就去拿了這個聲音檔案，效果在市民在廣場那裡聽到應該是大致相同的。屬於前九廣鐵路九龍總站一部分的鐘樓已經屹立106年，而重一噸的銅鐘在鐘樓起好之後的5年才由英國運來，1921年開始運作。不過只是鳴鐘報時了20多年，港英政府在50年代將鐘面由電池改為摩打推動。由於報時鐘聲和鐘面時間不同步，1950年起銅鐘停止運作，令到鐘聲在之後71年歷史入面缺席。鐘聲用播放方式回歸，又可不可以進一步真正敲鐘鳴響呢？康文署說現在的安排是徵詢了古蹟辦和銅鐘英國鑄造商之後決定。鐘樓入面也有一些改動加固，如果現在重新去到將銅鐘翻上去個鐘塔那裡，都會有相當的困難，要參考當時那個基建 的結構啊，咁去到做先至有意思嘅。即係如果係冒然咁樣去到將一般嘅機件咁樣去到裝上去咧，亦都唔係一個好嘅做法咯。原本懸掛喺鐘樓頂部嘅銅鐘喺2010年9月已經放翻喺鐘樓嘅地下，往後市民可以繼續透過玻璃窗望到個銅鐘。鐘樓以後朝8晚12搭正會報時，鐘聲次數有幾多下就代表咗係幾多點。无线电视记者邓文康报道。有本港学生话，天宫课堂活动对他们有所启发，协办活动的学校认为有助增强学生的国民身份认同。上完大约一个钟的太空堂，有份提问的本港中四学生们同学说，能够同航天员天地对话，感到荣幸。他给我的答案呢是非常详尽，像我们香港的中学生呢，其实也应该在学校的时候多学习一些这些知识，那到时候呢就要为国家、为香港、为国家的整个的发展都要做出贡献。一起上堂的还有读小六的邱同学，他说印象最深刻的是水球实验。我觉得中国人好犀利啦，佢哋可以设计咁多嘅嘢，可以摆喺太空上边咧。即系我想以后可以做一名火箭嘅设计师啦，可以将个火箭设计到更加嘅美观咧，同埋特别咧，可以俾嗰啲宇航员更加舒适嘅环境。有份协办活动嘅学校就期望上太空堂嘅同时，亦都系一节好好嘅国民教育课。我哋由一路神舟一号。一路去到神舟13号咧，真係一步一腳印咁樣發展翻嚟嘅。透過今次我哋展現出嚟嘅我哋國家嘅航天科技咧，係帶俾我哋同學仔咧啊，對於佢個國民身份同埋對於作為中國人嘅自豪感咧，我相信咧真係有好大嘅一個促進嘅作用嘅。學校方面希望日後有更多類似嘅活動同課堂，又已經專門成立一個航天科技小組提供教材，培養學生對航天科技嘅興趣。无线电视记者赖启森报道。
政府正係就擴大疫苗氣泡至表演場地嘅建議諮詢演出業界。有演出業界人士話：，若果政府規定入場人士必須接種疫苗，相信業界會支持，但希望能夠提供寬限期，俾喺相關措施推出前已經買飛而又未打針嘅市民可以如常入場，並考慮為唔適宜接種疫苗嘅人士提供豁免。演出業協會希望政府提供資源配合，以免措施令到觀眾需要長時間等候入場，咁繼而延誤演唱會開場時間。咁同時考慮措施對中小劇團嘅打擊，咁延續現有對行業嘅扶持措施。六合彩結果係四、七、九、十三、十五、四十三，特別號碼係一。頭獎冇人中，二獎六注中，每注派16萬幾。聾啞人士陳美華入禀高等法院，要求禁制女保安蕭榮娟阻止原告在先父的單位居住，並爭取近四成業權和索償。本台節目早前報導，聾啞人士陳美華被女保安蕭榮娟拒絕在陳美華已經過生的爸爸單位居住，惹來外界關注。哦，嗰间屋系佢老豆噶，佢就要喺度住噶啦，系咪啊？佢老豆就去咗阴间住啦，佢唔跟埋佢老豆去阴间住。事件有新进展，陈美华入禀高等法院，向萧荣娟采取法律行动。入禀状指陈美华在2002年5月交出10萬元赞助爸爸陈国，以大约26万买入李郑屋村礼让楼一个单位。陈国口头承诺陈美华可以按支付比例拥有单位所有权益，两人之后同住。入禀人希望按比例向法庭申索单位大约38%的业权，并且要求法庭委任他和萧荣娟成为陈国遗产的共同执行人。原告希望法庭颁令禁制萧荣娟阻止原告居住在单位，裁定萧荣娟只是为原告托管单位，并且就被告在9月驱赶原告入屋，令到原告只能够瞓在单位门外，褫夺原告在单位的凭证享用权，作出赔偿。入禀状话，被告是礼让楼一个保安员，同陈国冇任何关系。陈国在2017年11月的遗嘱将涉案单位转让给萧荣娟，并且在23日之后离世。萧荣娟之后利用遗产执行人的权利，将单位业权转归自己名下。无线电视记者李尤坤报道。同內地通關之用的香港健康碼，朝早9點開始開放申請，紅碼和黃碼都不可以過關。據了解，政府正是研究擴大紅黃碼的涵蓋範圍。市民朝早9點起可以在香港健康碼網站註冊帳戶，必須填寫姓名、身份證號碼、電話和地址等的資料。除了住在房委會公屋的申請人，其他人都要上載住址證明。政府會優先處理有住址證明以及公屋住戶的申請。安心出行同時有最新3.0版本，可以上傳過去31日的行蹤去到港康碼系統，再在網站獲取港康碼。港康码分为红码、黄码和绿码三种，红黄码都不能够回内地。红码涵盖确诊者、密切接触者、隔离人士等等，黄码就涉及过去21日曾经到访或者居住高风险地点的人，其余就是绿码。据了解，当局正是研究扩大红码和黄码的涵盖范围，包括和确诊人员住在同一大厦的人要列为红码，而那个大厦所属的屋苑纳入黄码范围，甚至研究扩展至确诊者所住的地区，具体几大仍然有待确认。消息话，做法是由于港康码没有追踪功能，为了减低可能出现的风险，范围要扩大。有专科医生同意红码的新划线，但是不认为要将确诊者所住的地区整个区都列为黄码，反而是确诊者到访过的公共设施附近一带的住宅范围至少都要列作黄码。譬如说是有很多的公共设施，譬如街市、酒楼、各方面那些，他们有机会是圈內的人有機會接觸的，或者地區內有機會接觸的。香港一個地鐵系統啊，同埋一啲嘅火車啊，加埋咧，咁你差唔多成個城市都一體化嘅。咁我哋有陣時夾硬分一個地區咧，其實係冇乜科學根據嘅。他建議政府可以參考內地提供檢測俾紅黃碼嘅人，等佢哋檢測合格，可以紅轉黃，黃轉綠。無線電視記者何萬君報導。黄大仙有两架私家车相撞，7人受伤，其中一架7人车翻侧，另一架私家车车头损毁严重，安全气袋弹出，消防拉喉在旁戒备，
意外發生之後，其中一個曾經被困的傷者由消防救出送院。現場消息指，昨晚11點幾，一架七人車沿住聯合道向黃大仙方向行駛，當進入環頭磡東道嗰陣，同另一架向住九龍城方向行駛的私家車相撞，兩架車上面一共有7人受傷。